依照约定的工作时间出勤是每个员工都应该要遵守的义务，但是有些人呢，偶尔总会出现无法预期的意外而有迟到的情形，或者有些人就是会有惯性迟到的工作态度。那么有些传统企业呢，为了减少这类的迟到状况，便会规定迟到1分钟就要扣多少钱，或是迟到到达几分钟以上就要自动请假等等的规范。然而这些规定真的都合法吗？对于企业来说，劳工迟到的时候又应该到底要怎么扣薪才对呢？Hello， 大家好，我是 Sean， 欢迎回到 Workforce 劳动力量。其实有关迟到扣薪的问题，我以前也曾经在部落格撰写过一篇文章。当时是有立法委员在质询的过程中，向劳动部确认劳工迟到时扣薪的相关规定。因此，劳动部当时呢就有发出了通函，再次重申，雇主在面对员工有缺勤情形的时候，只能针对这名员工未提供劳务的时段不发给薪资，而不能有溢扣工资的情形。事实上劳动部针对劳工迟到的问题，过去陆续都曾发布过相关的解释令，而只能不发给缺勤时段薪资的见解，一直以来呢也都是一样的，不曾有所变动。主管机关的概念是，只要员工有提供多少的劳务，资方就应该要付多少钱。所以即便劳工有迟到的情形，也只能用他迟到的分钟数来扣薪，或者我们可以换一个说法，针对迟到的时间不发给薪资。具体举例来说月薪为36000元的员工，我们用月薪除以30天，再除以8小时，换算出来的平日每小时工资额是150元。然后我们再除以60分钟之后，换算的每分钟薪资为2.5元。假设这名员工某天有迟到10分钟时，资方就只能扣除25元的薪资。一旦扣超过了这个金额，便可能会被认定有工资未全而直接给付的情形，因此而违反劳基法第22条第2项的规定，进而会面临到2万元以上100万元以下的罚款。有些雇主为了要降低员工迟到的几率，就会订定迟到1分钟要扣多少钱的规定，而扣发的金额又往往会比员工月薪换算而成的分钟薪还要来得更高。不管是直接扣钱，还是扣完之后会再放到所谓的公积金之中，让大家可以日后使用，其实都还是会有违法的疑虑的。来看看实际的案例吧。某一家在高雄的护理之家，在被劳动检查的时候，被发现有某一名员工某个月迟到了23分钟，结果被扣薪280元。另外一名员工则是早退了6分钟，被扣薪了110元。经过劳工局审核之后认定有溢扣薪资的情况，因此就依法开罚了2万元的罚款。这家机构被裁罚后不服，因此又陆续提出了诉愿以及行政诉讼，主张员工迟到跟早退的部分确实是依照比例扣薪的，但是其他多扣的部分呢，则是依照内部的规章另外扣除的惩罚性违约金。员工到职的时候本来就知道有这些规定，而且惩罚性违约金的性质也算是劳工债务不履行时的一种违约金，就算金额太高，也应该要由劳工自己提出向法院主张酌减，认为劳工局介入开罚是不合理的。那么法院在判决中是怎么说的呢？法官在判决中有提到，劳工在迟到早退的时间范围内，并没有实际提供工作，基于没有工作就没有工资的原则，在这段时间之内既然没有取得工资的债权，雇主也就没有工资给付的义务了。在这点之上法院也认同劳动部在104年所做出的解释令，其中也是有具体的提到，劳工上班迟到的时间，雇主可以依照时间比例扣发薪资。而在这起案件之中，雇主显然是多扣了，自然就会违反了劳基法第22条第2项的规定。另外，雇主提到多扣的钱算是违约金性质的部分，法官则是认为呢，这种对劳工不利益的约定事项，即使劳工一开始是同意的，但是因为劳雇双方的地位并不平等，劳工往往为了得到工作机会而迫于无奈表示同意，因此应该要用比较严格的角度来检视约定的条款是否合理。总之法院认为这类的条款是显失公平，而且属于权力滥用的行为，所以这样子的条款也被认定是无效的。从结论来看，雇主在案例中其实多扣的金额合计大概就200多元而已吧。当然过去也可能会有违法扣款的黑数没有被抓出来，可是最终还是面临了2万元的罚锾，也算是给雇主一个警惕了。另外再次补充一下，计算请假扣薪的基础跟计算加班费的基础其实是一样的，法令都称之为平日每小时工资额。其实劳资双方也可以针对平日每小时工资额有不同约定的计算方式，详细说明可以参考我先前写过的这一篇文章哦。
在客户跟我咨询的过程中啊，偶尔会被问到，如果劳工当天有迟到几分钟或甚至几个小时的情况的时候，能不能就干脆认定为旷职呢？或者更进一步来说啊，假如他有惯性迟到的状况，当认定为旷职，并且有连续3天或是1个月累积达到6天的时候，可不可以依法就直接开除呢？其实当然是不行的。劳动部过去啊，早在80年的时候就曾经做出过解释令，当时啊，可能是有企业询问主管机关，如果劳工有3次迟到半天，3次早退半天，能不能就合并起来，认定1个月内累积旷职6天而予以解雇呢？劳动部在解释令中有提到，法令所说的旷工跟迟到早退的定义是不一样的，雇主就不能用迟到或早退为由，认定劳工为旷职而依法予以解雇。换句话说啊，就算因此要依照劳基法第12条的规定开除员工，也可能会在争议发生的时候被认定是违法解雇，而员工啊也可以主张要恢复他的工作权利了。前阵子又有一个客户转传给我员工的讯息，其中就是员工引用了 AI 汇整的资讯，主张 AI 的资讯告诉他，从2026年开始，全勤奖金就只能依照迟到分钟数或是小时，按当日的工资比例来扣除。换句话说，员工主张就算有迟到，也不能全扣全勤奖金。可是事实真的是如此吗？我们就来看一下2026年的劳动新制究竟是修改了哪些东西吧。其实在去年底啊，我们就曾经做过一支影片，分享了劳动部修法之后有关于全勤奖金计算方式的改变有哪一些，在此也帮各位再复习一下咯。有关全勤奖金发放的规范，其实主要是明定在劳工请假规则以及性别平等工作法等等的规定之中。今年修法的地方则着重在劳工请假规则，依照第9条的规定，增加了劳工因为照顾家庭成员而需要请病假时，不能视为缺勤而影响全勤奖金的条文。另外啊，也明定了劳工请病假的时候，全勤奖金的扣发要依照请假天数的比例来计算。至于具体要怎么扣发，可以参考我们先前制作的影片，或者是劳动部官方网站中的问答了。借此也看得出来，修法其实并没有提到有关于迟到、早退或是旷职的时候全勤奖金的计算方式。因此实际上啊，并不像 AI 汇整资讯所说的2026年起，劳工有迟到时就只能依照比例扣除全勤奖金的规范。事实上啊，仍然要依照原本的约定方式来办理。更进一步来说，虽然全勤奖金是属于工资的性质，可是性质上也是属于附加给付条件的薪资项目，也就是除非法定有特别规定，否则在劳资双方自由议定契约的情况之下，劳工必须成就某一个条件才能领得这项工资。以全勤来说，常见的约定条件就是劳工当月不能有迟到、早退或是旷职的情形，才可以领到这笔钱了。当然呢，就算扣发之后的工资总额也不能低于用法定最低工资换算而得的薪资水准，而且劳资双方也可以约定有缓冲的条件，像是迟到需要超过3次或是累积10分钟以上，才会让全勤奖金受到影响。总结来说，员工有迟到时，全勤奖金应该要如何发放，并不会被新的法令影响，可以依照原本的约定而定。以最极端的状况来说，哪怕只迟到了1分钟，而雇主就不发给全勤，也不会算是违法的。但是算不算合理，这个就见仁见智了。最后也要提醒一下劳资双方们 ，AI 的工具啊越来越发达，虽然对劳资双方来说都不见得是坏事，可是目前在 AI 还是可能会有幻觉产生的情况之下，不能够过于尽信 AI 整理的资讯，自己啊要多多查证原始的法规、解释令或是判决等等的资料，才能确保自己的主张以及论述是正确的哦。实务上也很常见的情况，就是当劳工有迟到情形时，雇主就会要求劳工要自行用请假的方式办理，或甚至也有听过考勤系统的设计，就是会让劳工一定要点选请假，才能消除出勤记录异常的显示。然而啊，劳工有迟到或是早退的情况时，雇主虽然可以提供选择是否要改以请假的权利给劳工，可是也不能强制的一律都规定要用请假的方式来处理。这点呢，劳动部在104年的解释令其实就有明确提过这样子的概念了。基于前面的这些说明，我归纳一下，当劳工有迟到的情况时，应该会有以下这几种情境。第一个就是劳工迟到之后啊，虽然雇主可以让员工用补请假的方式处理，可是员工仍然拒绝请假，因此呢，雇主就只能依照他缺勤的时间比例来扣发薪资。当然呢，如果原本有约定全勤奖金的话，就可以依照原本约定的方式来处理，也可以把缺勤的状况列入到绩效考核的范围之内。第二呢，则是劳工迟到之后，希望改用请假的方式处理，并且也有取得雇主的同意，那么薪资就要依照所请的假别来计算的。
当然啦，如果请的假别是不能影响全勤奖金的，那么雇主就要特别注意全勤奖金的计算方式了。第三呢，则是劳工迟到之后想要改用请假的方式处理，可是雇主是不同意改成请假的。拒绝的理由有可能是不符合请假的最小单位，也有可能是劳工并没有依照相关的程序事前提出请假。那么对劳工来说，当天就还是会被认定是迟到。那么就像第一点所提到的，可以依照缺勤的状况来计算薪资以及全勤奖金了。不过也补充一下，如果劳工迟到是有正当理由的，像是很久以前内政部有提过，因为交通工具误点或是故障导致有晚到时，经过查证属实的话，是可以不算迟到的。不过该函释也有提到啊，薪资是否要照常发给，就由劳资双方自行协商。那么看起来应该是仍然可以不计缺勤部分的薪资，可是就不能影响到全勤或是有其他不利的处分了。最后既然提到迟到的相关规定了，也再补充一个问题，那就是如果迟到当天后来又有继续加班的话，那是否要计算加班费呢？其实我们在前面提过的劳动部104年发布的解释令就有答案了，不然大家也可以看看我们去年10月份制作的这支影片，其中有更详细的说明可以提供给大家参考咯。以上就是今天影片的内容啦，如果觉得这支影片对你有帮助的话，也请多多帮我们分享啦。另外，如果想要系统化的了解劳动法令、变形工时制度的话，也欢迎加入我们的频道会员收看线上课程哦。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拜拜。